大家好，我是威尔。今天这一课呢，我们来分享9个免费的外链工具，来帮助大家有效的提升亚马逊关键词的权重与排名。那说到外链的话，什么是外链呢？可能有的小伙伴还不知道外链的定义啊。外链的话，它其实就是 backlinks， 是指你在其他人的这个网站上放了你网站的超链接。比如说你在 abc.com 上放了一个关键词 iPhone case。这个关键词呢，它超链接到你的这个亚马逊 listing 页面，那么就为你的这个 listing 页面建设了一条外链。那同理的话，我们也可以在很多个网站上去发布像软文或者是网页，然后在这个网页上面会有我们网站的超链接以及关键词。那通过这个关键词点击这个关键词的话，就可以到达我们的网站。那这样的话其实谷歌的话，它会顺着这个关键词去爬取我们的网站，同时呢，也会增加我们的网站跟这个关键词的相关度。那如果说我们的这个网站建设了很多条外链的话，那其实可以有效的增加我们网站的一个收录情况，以及我们网站在这个关键词下的一个排名。那外链呢，其实分为 follow 和 no follow 两种，它的一个区别就是在于，在 A 标签里面，如果是 no follow 的这种外链的话，它要设置一个 real 等于 no follow 的一个属性。那 no follow 这个属性的话，也是谷歌它为了避免垃圾内容、垃圾评论，所以做的是不抓取的一个动作。就是说，如果你这个外链它设置了 real 等于 no follow， 那这种外链的话价值不高，谷歌是不抓取的。所以我们在设置外链的时候一定要注意，一定是 follow 的外链，就是不要 no follow 的外链。那像我们去花钱买外链的时候，也都要特别去看重这个点。那在我们建设外链的时候，最好是选择同行业的，然后不同的这种网站，权重相对较高的。那这种的话，外链效果会比较好。那我们为什么要去建设外链呢？其实外链第一个作用是可以提高谷歌关键词的排名。比如说我们的 listing 或者独立站，它有建设了大量的外链，并且每一个外链都是通过同一个关键词超链接过来的。那么我们的 listing 或者独立站在这个关键词下的搜索排名将会得到一个快速的提升，因为谷歌它会认为，比如说有20个网站，它都在它的页面上设置了这个关键词的超链接到你的网站，那谷歌会认为你的网站跟这个关键词是强相关的，那它就会认为你得到了这20个网站的一个认可，有这20个网站给你进行一个背书，所以它会认为你的网站的内容在这个关键词下是质量比较高的，它就会把你放到这个关键词搜索结果的第1页或第2页放在前面。尤其是一些非常权威的网站做的外链比如说像一些大学学校的网站，哈佛的网站，如果你能够在他们的网站上面建设一条外链，然后你的网站在对应的关键词下的排名一定能够得到非常快的一个提升。外链建设的话，我们要选择同行业同类型的这种网站，效果也会更好。最好是你的网站跟这个外链的网站他们的受众人群是相似的，这样的话从这个外链建设网站过来的流量也会更加的精准，并且谷歌也会认为你们的内容是关联的，能够有效的提升谷歌关键词的一个排名。那么它的第2个作用呢，就是外链可以提高亚马逊关键词的排名如果说有大量的从不同网站跳到亚马逊的这种精准流量，那是可以提高 listing 的一个出单情况的，因为你的流量多了，你的转化率也转化率不变或转化率更高的情况下，你是可以增加出订单量的。那么转化率也能得到一定的提升，因为过来的流量都是精准流量从对应的关键词过来的流量会相对更加精准。与此同时呢，亚马逊也会给予你的 listing 更高的一个权重，你也能够拿到更多的一个自然流量。那么我们如果使用亚马逊广告的站外推广链接这个功能的话生成站外推广链接，然后去建设外链，这样的话也可以有效的追踪从站外过来的一个流量情况，并且我们可以参与亚马逊的站外引流奖励计划来获取返佣。如果通过亚马逊的站外引流奖励计划把流量从各个第三方的网站引流到亚马逊站内的话，亚马逊是会给予返佣的。那这也是亚马逊鼓励的行为，因为你把流量从其他的平台引流到亚马逊了嘛，为亚马逊带来了更多的用户，所以亚马逊是会奖励的。
那第三个作用就是说，我们知道外链的建设其实是一次性的行为，一旦你建设完成之后，后续是不需要再付费的，就可以长期从搜索引擎获取免费的流量，能够有效的降低我们的引流成本。大家都知道亚马逊站内的广告费越来越高了，像外链的话，它是一个非常长期的工作，比如说我们每天建设10条、20条，那其实坚持1年下来，你的整个外链数量是非常可观的，然后你每天的自然流量，从外链过来的流量也会是非常可观的所以我们不妨从现在开始就开始做外链这一块的建设，其实是非常有必要的。那么我们怎么样去查外链呢？怎么样去查一个listing 或者是一个独立站它建设了哪些外链？其实这里的话我们可以用到一个工具叫Ahrefs， 那它的网址是 app.ahrefs.com。 那这里的话也给大家演示一下我的一个网站那这个网站什么值得读.com， 这是我的一个网站，它的外链可以看到有 47.5K 的一个外链，然后我每天从谷歌带来的这个流量其实也是还可以的，有几百个点击。那我们点击这个外链的话，其实就可以看到具体在哪些网站上给我加了这个外链那这边查起来就非常方便，你只要在 ahrefs.com 去注册你的账号，然后在这边去绑定你的网站，就可以进行一个查询了。那这是查外链非常有效的一个工具，并且的话它也会告诉你你的网站的域名评级以及你的反链域名、关键词，你从搜索引擎拿到的流量都可以进行一个查询。那我们怎么样去快速的建设外链呢？有没有一些免费的发外链的平台？其实发外链的话，其实分为2步。第一步的话就是选词，选词的话，大家可以用我之前推荐的这个谷歌关键词规划师工具 ads.google.com， 在这个工具和设置里面有一个关键词规划师，我们只要注册谷歌的广告账号，然后就可以使用这个关键词规划师的工具了。然后我们在这边去输入我们的关键词或指定网站的网址，就可以查询到对应的关键词列表，然后以及他们在谷歌的一个搜索情况。这边我以 iPhone case 为举例进行一个搜索，可以搜到很多与 iPhone case 相关的词，并且知道他们平均每月的搜索量。这边我们以这个搜索量倒序来进行一个排序，可以看到排第一的这个词 6.6S， 它的搜索量很高，然后竞争程度是很低的，然后以及 Case iPhone 11这个搜索量是10到100，然后竞争程度中。我们可以选择搜索量还不错的，然后竞争程度较低的，并且近3个月它的搜索呈现一个上升趋势的这种关键词，然后作为我们主要建设的外链关键词。或者呢，我们也可以用一些关键词挖掘的工具，比如说卖家精灵或者是 AgenCseed 这些工具来去找关键词都是可以的。在我们确定了关键词之后呢，我们就可以用今天分享的9个可以免费发外链的平台了。这9个平台呢，我把它汇总到一篇文章里面去了。这个网站的列表我都会放在这个视频的评论区。然后这里的话，我来做一个演示。那这9个可以发外链的平台，其实它们都是属于创作者名片工具，就是说创作者可以创建一个账号，然后他可以在上面放置很多超链接，然后点超链接可以跳到创作者的各种社交媒体账号。当然呢，它其实也可以用来发外链。好，让我们以这个 The Top 这个超链接工具作为一个演示。首先的话，我们注册一个 The Top 的账号，然后呢，我们这边要取一个链接的后缀，这边我取了 SuperX，这边的话就可以增加超链接了。增加超链接的话，你只要输入这个标题与链接就可以了。然后标题的话，假设我们使用这个 iPhone case， 然后链接的话，我使用了这个 listing 它的一个超链接，然后只用把标题和超链接输入到这里，然后把这个开关打开，然后我们再去访问这个The Top SuperX， 就可以看到这边已经建设了一条外链 iPhone case。那我们点击这个 iPhone case 就可以跳到对应的这个亚马逊 listing 了。那这边的话，我们其实是可以新增很多条链接的，并且呢，每一条链接我们都可以设置不同的这个
标题与不同的这个超链接。那这边的标题我们都可以使用我们刚刚第一步从谷歌关键词规划师里面找到的这个关键词，然后超链接呢，我们可以放我们的独立站链接或者是亚马逊 listing 的链接。这样的话，最终我们生成的这个专属的 The Top 的这个名片呢，上面就有很多的这个关键词以及我们独立站或者是亚马逊 listing 的超链接，它都会与对应的这个关键词进行一个绑定。然后这个短链接呢，短网址呢，我们就可以把它放到一些软文里面去进行一个推广，或者是发布到 Twitter、YouTube 或者是 Facebook 这些社交平台。那一旦它被谷歌给收录之后，谷歌就会顺着这个网页去通过这些关键词去爬取我们的这个 listing 或者是我们独立站，从而增加我们的 listing 以及独立站与这些关键词之间的一个相关度，从而帮助我们去搜索引擎获得一个更好的排名。那有可能呢，你这个 The Top 这个短网址呢，也能够在谷歌搜索引擎获取到一定的排名，帮助你获取更多的这个免费流量。那这边的话，其实分享了9个跟 The Top 一样的这种名片工具的超链接建设平台，大家只用在这个视频评论区的下方点击这个网址，就可以访问这一篇文章了，或者是在 superx.com 这个网站来搜索外链，也能够搜到这一篇文章。好了，这就是9个可以免费发外链的平台以及它的一个原理。以上的话呢，就是我们本期视频内容。如果你觉得视频内容不错的话，记得一键3连哦。我们更多的独家内容呢，都在 superx.com。关注收藏不迷路，我是威尔，我们下期再见，拜拜。